夏季进山呢，为了防止遇到大雨等情况，所以要给睡袋、衣服等关键的装备做好防水包装。那么因为我做防水呢，用的是这样的黑色垃圾袋，所以要防止被睡袋中硬的东西给刮破，所以叠睡袋的时候要把这个拉锁卷在睡袋里面，保证呢露在外面的部分都是比较柔软的。同时为了防止在行进过程中由于受到挤压塑料袋挤破，所以要把塑料袋再装在睡袋套的里面。装的时候呢，要小心把这个硬的像拉锁头啊给它注意卷到睡袋里头啊，防止它把塑料袋给割破。在这时候呢，还要注意一点，就是手不要去这样抓这个塑料袋，而应该抓着这个睡袋套啊，也防止你在装的过程中你不知不觉间直接把这个塑料袋给已经给刮破了。然后利用体重把塑料袋中的空气尽可能的排出来。这个结一定要从两个方向把它给捋紧，然后为保险起见可以再打一个单结。合格的标准是体重坐在上面，塑料袋不被胀破啊，就算合格。